与主交通，我们就比一个主的字，与主交通，交通，亲近神，亲近神。同情关心亲爱人，同情就是好像你在你的右手在抚摸另外一个人，同情关心两颗心连在一起，关心亲爱人，这是我们打人。邻里火热服侍主，邻里我们的第三指邻里火热在这里在休闲焚烧，邻里火热服侍主，在做工服侍主，传扬福音热爱人，传扬福音。我们传扬的时候呢，我们是有使命的，所以我们是从我们的身上握拳头，传扬